喵。今天教你学会最近特别火的宠物吃播赛道的视频，记得点赞收藏。第一步，直接截取一张满意的效果图，丢给豆包，让他帮你反推图片中的构图、光影、道具、实物，这样你就直接有了同款风格的模板。提示词拿到后，再用极梦来生图，把刚刚反推出来的提示词丢进去，先出一张基础图。如果发现实物太多，就直接说实物减少一点，让画面干净些。经过几轮的纠错和抽卡，图像就非常符合了。选择一张你最喜欢的效果。第二步，在极梦的图生视频中输入提示词，先把刚刚的第一张图像生成视频。为了让前后的视频衔接流畅，把生成好的视频丢进剪映，选择视频最后的一帧导出，作为第二段视频的初始帧，然后再去极梦里生成视频，如此反复。每一次把生成后的图像都用同样的方法，把图像的视频和视频中最后一帧的图像都生成出来视频。这样做可以保证每一个分镜画面之间的衔接流畅。用这种方法把所有的视频都生成出来。第三步，把刚刚生成好的所有的视频都导入到剪映中，按顺序排列好，加上合适的音效，并调整好画面的位置，再添加一个好看的标题即可导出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是不是非常简单？而且按照这种方法，像这样。你真的知道什么是萝卜吗？我绝对不知道。纸巾在哪里？我也不知道。这样。这样。我天哪，是小橘树，摘一颗看看。哎呀，好可爱啊！最近这些非常好玩的视频玩法都可以做出来。